澳洲雪梨是我喜欢的城市之一。这部影片是2025年1月中在雪梨2天游玩，在皇家植物园、港湾游船、雪梨歌剧院、雪梨港湾大桥、岩石区，以不同的角度来远眺近观欣赏雪梨歌剧院及港湾大桥景色之美。欢迎来到 peter&文文的频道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，